大家早晨啊，我是空气先生啊，今日是2020年4月28日星期二，气温是21至27度，云层增加。社交距离四人同行，今日是第31日。昨日同前日都没有新增个案啊，好耶！记得登记做选民，5月2日截止。示威者太古城犯罪被驱散。新冠肺炎疫情放缓，反修例示威者蠢蠢欲动，近日接连发起多项示威活动，当中约500名示威者昨晚响应网上号召，准备在太古城中心高唱抗争歌曲，大批防暴警进驻商场，以涉嫌违反限聚令将人群驱散，众人离开商场后，部分人又在附近街道聚集高叫口号，警员驱散及至少制服一人，数十人其后采取游击战，待警员离去又继续聚众高唱，又一度以杂物堵路，警员折返时示威者已散去。本港近日只有零星新冠肺炎新增确诊个案，市民稍感安心之际，反修例示威浪潮或再重临，其中逾百人上周五在中环参与和你 lunch 行动，众人相隔 1.5 米高呼口号及举起政治标语，昨傍晚有人在太古城参与和你先唱行动，约500名争取五大诉求的示威者，当中不乏黑衣人，昨晚六时半在太古城中心多个楼层聚集高呼诉求和辱警口号，亦有人高举光复香港旗帜，有商户见状急关门，东区指挥官韦志达约10分钟后带同逾百防暴警进入商场，以众人涉嫌违反防疫条例下的限制四人聚集法例勒令众人离开，但不少人未有就范，警员采取驱散行动，警员驱赶人群期间，有警员手持警棍胡椒喷雾和胡椒球枪戒备，又不断扩大封锁线将人群驱离商场，期间一名青年以电筒照射警员，随即被警员制服带走，至晚上八时许，示威者转到太古城宴公国外聚集，高唱愿荣光归香港。期间，一名黑衣人拉尺量到 1.5 米，与旁人保持距离。不久，警员举起蓝旗作警告，之后推进驱赶人群。东区区议会副主席赵家贤随即上前理论，声称身处范围属于私人地方，不受限聚令规管，企图阻止警方行动。不久，其助手被驱赶离开时与警员拉扯，混乱中跌倒地上受伤，义务急救员上前检视，其后由救护车送院治理。若据中后防暴警收队，但仍有数十名示威者不久再聚集唱歌及叫口号，当中数人在太茂路十起马路旁的竹枝和用作封路的雪糕桶迎出马路堵塞行车线，一名妇人见状表示，现场有不少卧底警察，不希望有青少年被捕，随即捡走杂物恢复交通。由于示威者打游击聚集，十多名防暴警及至昨晚约十时半到达现场，示威者四散离去。警方表示，对于有指只要四人或以下参与公众活动时与其他参与者保持 1.5 米距离，便不会违反第509-19G 章法例。警方严正澄清，任何出席公众活动人士如抱有共同聚集目的，均属于公众地方进行群组聚集，强调绝不容忍任何违法行为，可能会向违例人士发出定额2000元的罚款告票。除昨晚的示威活动，有人已发起下月十日趁母亲节正日举行九龙大游行，目前已向警方申请不反对通知书，相信视为今年6月9日反修例游行一周年和民阵71大游行进行热身，反修例示威浪潮不排除在今夏重临。好，跟住落嚟咧，呢个环节系估歌仔。如果你估中跟住落嚟嗰首歌嘅歌名嘅话咧，你可以在下面留言告诉我，我会今天下午在 Facebook 那里开估的。